你要是能有你哥哥一半懂事就好了。可是我……你什么你？就知道花钱。就是，妈妈挣钱多不容易啊，你怎么就不知道省着点儿？你觉得奶茶是什么好东西吗？又贵又不健康的。就是，小孩子喝什么奶茶？妈妈，你别生气，我替你教育他。就你还想喝奶茶？喝白开水吧你。你就会欺负我，我讨厌你。出来了没？喝口水吧。我不要你管，我是你哥哥，我不管你，谁管你呀？如果先出生的是我就好了，你不就仗着自己是哥哥，每天跟妈妈一起说我？你知道为什么先出生的是我吗？因为我要保护你呀。要是刚才不把妈妈支开，妈妈肯定还要骂你好久。那你还怎么喝奶茶呀？哇，奶茶，这是给我的吗？小点声，别让妈妈听见了，这是我专门给你买的。快喝吧，谢谢哥哥，你对我最好啦。